你告诉他，这货款我早就准备好了啊，带着呢，1水的美金，齐活啊！这个土豪坐在经济舱里，大声地和人谈着业务。他炫耀的口吻无不在提醒周围的乘客，哥一无是处，就是有钱。俗话说财不露白，土豪一个劲儿的炫富，却不知自己已经被人盯上了。空姐小柔见土豪还在打电话，便好意提醒他飞机即将起飞，请尽快将手机关闭。可土豪不以为然，反而将他数落了一通。我说这小姑娘可真是的啊，你催什么催啊？知不知道我这可是一笔大生意？周围乘客听见他的话，忍不住笑出声。要是真有钱，怎么还能坐经济舱？这完全就是在打肿脸充胖子。土豪为了证明自己多有钱，开始炫耀起他的戒指。这可是他花了大价钱从缅甸买来的特级翡翠，足足花了9万9。这个数字果然符合土豪的气质，不仅外表有钱，内在也得跟上。他学着有钱人的模样，煞有其事地吩咐小柔给他端杯红茶，还特别要求必须在30分钟后送来。毕竟他刚刚谈生意辛苦，现在需要小睡片刻。这人也是心大，地上的包里有几十万美金，他也真敢打瞌睡，也不怕被人偷了。可转念一想，要不怎么形容他是土豪呢？真正的有钱人都是不显山不漏水的，可这位大哥偏偏倒好，就差把有钱2字镶在脸上。这点钱哪怕丢了，想必他也不会过分担心，也不过是9牛1毛，再多谈几个跨国生意，不就赚回来了？小柔记下他的安排，强压怒火，继续为其他乘客服务。很快30分钟到了，可小柔瞧不惯土豪的做派，他拜托同事小爱帮自己送红茶，与他能忍则忍的性格稍有不同。小爱的温柔显然带了些锋芒，他用了一招将计就计。小爱端着红茶走到土豪身边，看他仍在呼呼大睡，直接将他喊醒。他可不管这人有多有钱，反正是你要的红茶，我按时端来了，你也得按时喝下去。土豪被打搅了美梦，又向空姐发起火，但见眼前换了个人，这小姑娘长得还挺好看，说出的话也算是客气。小柔好心提醒他，是先生您要求空乘在30分钟后送来红茶，现在时间刚刚好。土豪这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也只能无奈接下红茶。正在这时，飞机一阵颠簸，小爱不小心将茶泼到了他的身上，他不停地给土豪道歉，心想这下让他抓住画饼了。的确，这正好给了他反击的机会。你弄脏了我的衣服，几句道歉就算完了？我是个有钱人，这衣服有多贵你知道吗？嚷嚷着要求小爱赔偿，周围人看不下去了，纷纷替小爱叫屈。好好的一个大男人，为了件衣服对着一个小姑娘不依不饶，也不嫌丢人。小爱自知理亏，只能答应赔偿衣服钱。土豪也不和他废话，直接伸手比了个数字5。小爱料想这价钱肯定不低，但又实在不愿拿出这钱，只能继续装傻充愣，从兜里拿出50块交给他。这不是在打土豪的脸吗？他堂堂一个有钱人，能穿这么便宜的衣服？土豪感觉到了羞辱，直接耍起了无赖。不成，拿50块钱打发我，也太小看人了。小爱也是气儿不打一处来，能给你赔钱就不错了，你居然还嫌少。土豪想必也是个欺软怕硬的主，见小爱发起火来，竟乖乖的将钱塞进兜里，不仅气消了，还顺便给自己找了个台阶下。我今天心情好，不和你一般计较。小爱不甘心，就这么走了。突然他灵机一动，他凑到土豪身边，告诉他自己家里曾做过翡翠生意，从小耳濡目染。土豪的戒指他一眼就看出绝对是假货，可他花了这么多钱，怕是上当受骗了。这话不难听出，小爱是在吓唬土豪，没成想他居然信了，慌忙向身边的乘客证实自己可是花了小10万买的，不能是假货吧？可乘客哪有鉴别翡翠的本事，只能忍受着他不住的聒噪。小爱看他慌张的模样，悄悄在心里给自己比了个耶，也算是出了口恶气。就连那50块钱的水漂，他都当是破财免灾，心情一时好得不得了。机舱内终于恢复平静，可正在这时，飞机内发生了件奇怪的事，卫生间内居然闹鬼了。有位乘客告诉小柔，卫生间长时间显示有人使用，他觉得有些不对劲儿。小柔过去查看，敲了几下门，无人回应。可开门一看，卫生间却是空的。啊，我来了3、4趟，都开不开这个门。刚才听到里面有声音呢，
小柔吓得脸色都变了，难不成卫生间闹鬼了？他将这件怪事告诉小爱，小爱也正觉奇怪，他刚刚经过卫生间时确实显示正在使用，可眼下机上还有事要忙，两人只能将疑问抛在脑后，继续认真工作。可是又有位乘客找到小柔，哎，我说乘务员，这后舱的卫生间怎么一直有人呢？还有完没完？与方才情况不一样的是，这次卫生间的门是真的打不开，看来里面确实有人在使用。两人长舒一口气，原来是他们多虑了。可这时小柔却听到卫生间传来诡异的声音，幸好只是小爱在吓唬她，不然她今晚上铁定睡不着。可没等两人缓过神来，土豪那儿又出事了。他存放在包里的10万美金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让人用废报纸掉了包，这真应了那句老话，财不可外露，这不遭报应了吧？小爱见状，急忙上前安慰他。好在飞机马上就要降落，他们向土豪承诺，到了地面，机场会妥善帮忙处理的。舱内充斥着土豪的哀嚎声，乘客们看起了热闹。空乘人员尽力安抚他的情绪，完全没有注意到，就在他们身后，有位乘客神色慌张，悄悄观察着土豪的反应。飞机终于落地，为了尽快查明真相，机长第一时间报了警，并将乘客留在了机舱内，以便警方调查。由于耽误了大家时间，机组为乘客准备了水果。这时，有位粉衣男吵着要下飞机，还失手将水果打翻。谁知这一抬手，有几张报纸碎片从他包里掉出来。小爱一边向他道歉，一边将水果捡起。这时，他在粉衣男的座位底下发现了报纸碎片。说来也巧，这些碎片连纸张大小都和土豪包里的一模一样。小爱默默将这一幕记在心里。小柔忙完工作，忍不住与他讨论起来。这飞机拢共就这么大点地儿，允许旅客进出的地方更是少之又少，这小偷怎么偷的？小爱也是百思不得其解。经济舱已经翻了个底儿朝天，连头等舱也找了好几遍，小偷能把钱藏哪儿呢？这个人又会是谁呢？这时小爱想起了那名粉衣男，该不会是他吧？他越想越奇怪，将这件事情告诉了警察。可不论警察如何询问，粉衣男就是不承认。警察眼下也没有证据，只能再找小爱二人了解情况。他让他们再仔细回想一下机上是否发生过特别的情况。要说特别的情况，这二人还真遇上过。之前卫生间不就闹过鬼吗？他们又仔细检查了一遍卫生间。这时小爱惊奇地发现卫生间的玻璃上有个手印，打开一看，玻璃后面果然藏着丢失的10万美金。这下一切都明了了，怪不得粉衣男在厕所待那么长时间，原来是在找地方藏钱。小爱找到了这个指纹，正好当成他犯罪的证据。这下他无话可说了。粉衣男顺利交代了犯罪经过，被警察带走了。土豪钱财失而复得，激动的差点给小爱跪下。自己之前在飞机上大呼小叫，各种找空姐麻烦，人家还能不计前嫌，努力帮他找钱。土豪心里有些过意不去，他退还小柔赔给他的衣服钱，其实这衣服也没多名贵，当初纯粹就是为了面子。他又从包里掏出一沓钞票，毕竟这在他眼里钱是最重要的东西，这最能表示他对小爱的感谢。可小爱心中怀有大爱，他好意劝说土豪以后可以对服务人员多些善意。比起他自己，他希望土豪能将这笔钱捐给更需要的人。毕竟有时候一个小小的善举可以造福很多人。粉衣男一念之差断送的是自己的一生，小爱不经意间的举动竟揭开了盗窃事件的真相。土豪过分炫富引发的蝴蝶效应，让我们知道人固然会有些小毛病，可是在大是大非面前，每个人都应该坚守底线，不以善小而不为，不以恶小而为之。一个善意的小举动，也许可以挽救一个人的良知。同样，自己做出的恶事，老天也会给你应有的惩罚。人间自有真情在，也祝愿大家在需要帮助时，都能遇到像小爱这样善良的像天使一样的好人。